阿嬷，你想要足水诶？有听到无？囡仔讲的话哦，上届老师啦，张佳玲，你乖，真会讲话。你水甲亲像煮烂去的猪脚面线，黏糊糊、乌酥酥，摕去我教食，教拢歹食哦。因为那水甲亲像一碗煮烂的猪脚面线，伊阁是一只气小的猪宝。是查某囝。爸，你手上叮当，你手压起来啊！这就表示阿公你要好完啊！好笑阿公公，伊不是阿公的查某囝。伊毋是后生，爸，你确定这田雪毋是你的查某囝？不是从爸讲的准算啦，不管怎讲啦，这几十年来，从爸疼疼有气哦，是真心的。你跟我明讲，我爸过去是我疼惜伊，你现在会帮爸？这天雪，你跟我那边声声哥哥叫我阿姊，你搁卡袂着用亲情来威胁我爸？就是假的，骗子才显得袂介绍。方文玲，你这人是也真奇怪呢。你就较早都无想要认这个小妹，啊，即摆证明唔是，你唔是应该真欢喜。我记得，我若无碰到恁本家一三五二啊，你是咧生气啥？我当然嘛真生气。我即摆还袂怀疑，阮爸变甲安尼。是因为伊知影你什么秘密，若真正让我查到，阮爸是因为要听破你的假面具，才会上家呢。我绝对爱你受到法律制裁。你俩就讲你是法官，有证据才来讲。乱地卡阿妈，你卖去请白白阿姨啊！阿姨这水的，你才见伊，你会甲母甲乌乌臭臭哦。是田雪。你跟我讲清楚啊！我爸就讲你不是伊的查某囝，你是不是早就知影真相啊？我唔对啦，我早就知影，只是讲我家己嘛无愿意面对啊。毕竟我有那爱一个爸爸爱四十几年。爹爸知影我唔是伊的亲生查某囝，真正，伊嘛是足疼我的啊。这四十几年的爸仔囝情，拢是真实的。你无资格讲这款话！你利用肢体爱来骗我放假财产的时阵，你就失去这个资格啊！我迄当阵我是搁会当讲啥？讲啥也无效啊！毕竟我真正一直听从讲我是爸的亲生查某囝，啊，不过，哎呀，慧珍哦，即摆代志拢真相大白啊，都准拄煞啊，而且这嘛毋是你理想五毛的结果啊，敢毋是？啊，顺煞啊，我那另外送恁一个好消息，我亲生爸爸嘛出现啊。明仔载哦，
我就会当当去人家认做鬼宗安尼。我要开始做彭文学啊。方崇爸，你唔经接受我甲尤气，所以你要用心栽培我的查某孙，千万坑安怎？有认痛苦无？小查甫，你真正有够恶毒！你竟然将你的查某孙啊当作是你的妓女。尤气，这个代志你拢知影？爸，我不是最近才知影，是的啦。也不过我们是做痛苦的，可是我哪知影，当初伊甲我查某囝，抱伊换别人来查某囝，就算讲我用白，嘛一定会去甲我爱情抱转来。你有看到无？看到尤其这么痛苦啊呢，这么艰苦，那英英的心情哪会知影？你比我艰苦，你知无？是你不肯接受阮母囝，但是才变到安尼。你对尤其哦，根本就无尽到一个老爸的责任嘛。你凭什么讲这是我造成的痛苦？这是你造成的这条。安那安尼，真正隐隐嘞，你将隐隐甲爱情相对化。啊，刘谦呐，刘谦呐，敢真正是文贤的亲生查某囝？嗯，你有看来了啊？那不是讲哦，过着亲情，你敢会接受遐尼啊侪遍啊？敢讲你一点仔感觉都无？方崇爸，你真正是老烦癫呐！你一个恶毒查某，我甲你抓来警察局，我将你恶行恶状啊，所有拢总甲你压压出来，我都唔相信咯，找不出隐隐的下落。你哦，等你坐卡坐卡死啦，行！爸，可以呀！爸，我拜托你，你别上医院去，你别搞遐无。我拜托你，我一定会把云云的下落找出来，给你一个交代。我求你，别搁骂我，好不好？哎呀，伊对我所做一切，我若全安尼放伊煞吼，我就真正对不起我身边所有亲人啦！你闪啦！爸，你听我讲，你听我讲啊！从我出生到今嘛，伊是生我的妈妈，嘛是我唯一的外婆。我求你，你帮伊刷无？你帮伊刷好无？不用的，我一定要接受法律的制裁。行。哎呀，你起来啦！妈。行。妈。妈，你先出来啊！放重吧。我阿总真想跟你讲哦，那是无希望，你的世界不明不白的。刚刚我听话面哦，你都爱有心理准备。啊，是讲你认为我只是一个走全国路，对你什么威胁都无，所以你根本就无敢生大囡仔啊！好啊啦，莫去讲啊啦！啊！怎么的？爸，爸，你干嘛来啦？啊！尤其，你袂用啊！你死灰不混，你把妈妈当啥家子啊？我不是，啊！哎，大哥，你怎么准备放隔壁的信？干你母！这是我早讲，以前搞到啥讲？啊，写给你这个文物纪念的，啥个当啥讲？尤其，爸，写。都准备带去警察局，你竟然还想要救？那是我的爸爸，我当然嘛要救伊啊！伊不是你的爸爸，你到即马还阁不清楚是？哦，你叫方崇发，一声爸爸，那是好伊面子。你真正爸爸是彭启昌，方崇发只是外人。我无爱，我无爱，真正听我一世人爱是方崇
现实的啦。杜志有心肠，伊是用自己的性命来帮助你，来照顾你的。你想看卖，伊拄只在告我，我伊若真正告我，你上来就是去坚持，皇冠出织田集团，一辈子什么拢无。你心内真清楚，到底谁是真心要照顾你？所以拄只你才无该斗相共，敢毋是？杨哥，你莫搁丢毒啊啦！不管你拄只是不是条工啊，你拢已经出手了，敢毋是？不是安尼啦，真正恶毒的查某，我跟你拼！